没有那种别人跟他约歌，结果他是当场就叫快递来拿，然后趁快递来的空档他就把歌写好。这个事情其实蛮神奇的，而且我记得没错的话，那个歌后来还是主打歌，就是。方便请教是哪一位歌手吗？我真的有点忘记了，但是那次我记得我在他家，我们在 reschedule， 简称快递主打歌。对对对，因为我有很多歌是在叫快递时候写的。你一说对方催说黄国伦交歌了，你就因为我被逼到不行，我就他说今天一定要开会，不然就来不及。我说不然你就叫快递。因为他们说那你写好了，他说我说不管你就叫快递，快递来大概一个半小时，半个小时最快，或者一个小时，所以半小时就把歌做好了。对，我曾经在有一次快递到我家的时候，因为我还没有写完，我请他在我家的客厅等，他等了十分钟就说先生你好了吗？我还有别的案子。对，我说你进来听一下这首歌，这样好不好？快递帮你进歌，然后我说你觉得主歌跟副歌哪个地方要改？那个时候我是快递，我说你再给我十分钟，然后我就进去再写歌，因为我那一次那一个快递帮我很大。李俊广当时用一年半后离职来压迫黄国伦，说我要走了，然后他李俊广有维持一周没有讲出来，期间有很多人挖他脚的事情。结果国伦听了他要走，就帮他提了一下薪水，可是提升的那个幅度是让李俊广真的死心的幅度，就愤而离开了。他帮你提了，从1万8提到多少？提了3000块，变成21000。所以这3000是算非常少，是不是在那个一般的？其实应该是很难活啦，就是因为要垫很多便当钱啊，然后大家买烟买饮料的钱都是我在垫，当然国伦哥会给我钱，但是。我觉得我也不是好员工，因为我不好意思讲出来。你为什么不跟他讲？有些时候因为很忙。哎，其实经过十几年，我第一次才知道，那时候其实他希望加薪多一点的。我那时候真的以为没有，我觉得李俊广他说他人各有志，他有一点想去闯别的东西。我以为他不做音乐，其实是不好意思。国伦，结果他去当别的音乐制作人的。我那时候吓了一大跳，而且他当的还是我以前学弟的制作助理陈子红嘛。对对对，1万8时期是很多钱都觉得入不敷出的那个阶段。哦，因为当制作人其实要垫款很多，而且你那时候好像有女朋友嘛。其实我觉得我比较散 ，I'm sorry。可是会不会是因为你那时候自己经济状况也不好？有可能吧，因为他还欠我钱还没有还，因为薪水发不出来。孙继正先生，他补这一枪要干嘛？他是不是跟你借？好了，孙继正他是不是跟你借钱就忘记了？基本上他应该是忘了啦。你干嘛不提醒他？提醒他也没有用。你有试过暗示他说你欠钱还没还吗？有啊，有一次在那个路边在餐馆我们碰到嘛，结果然后我看他手上戴着手表，我说哎，行情不错，可是我想说钱怎么没有还我，所以我就跟他讲说哎，你的手上这只表非常棒，然后他借我看一下，然后他就这表我也带来了。我就把表给他了。对对对，你把表给他了。对对对，这边是 IWC 的手表，然后我用1秒钟时间就鉴定它是假表，然后他们假说记者你这表送给你，他给你假表，山寨的，所以我就知道那个时候他行情很差，这张图画应该是你印的吧？假画，但是我画的，就是认为送这表的动作已经抵了那个债了吗？他的表情应该是这样子啦。你知道吗？他以前不是住在我家楼下，我跟你们讲，他住6楼嘛。那个管理员常打电话跟我讲说，寇小姐，黄老师在6楼嘛。我说我不晓得怎么了。他说那个大台北瓦斯来拆瓦斯桶了，然后要不然就来拆那个有线电视，要不然就来拆电话。你有没有断电过到一个断电话没有交到他来拆电话机？电话机拿走？拿走，就是说你如果交了钱还不能复话，你还重新升级一个电话机，很夸张。那中间应该是很长的时间才会被发现。我觉得我真的太惨。那我有一次去6楼看他那个铁门上面贴了好几张的红单子嘛，就是什么有瓦斯的，说什么限时，然后要断什么瓦斯，然后说要来拆装。我就说老师你这样很糗哎，你好歹现在他那时候已经出道了，已经从康熙红了，还这样不讲，为什么就忘了？他说真的单子在哪里？然后那个眼神是茫然，你会觉得说他是不是提早老年痴呆症了？亲爱的，我跟你讲，那个孙继正要讲一件事情，听起来他不是一直都这么糊涂的。真的假的？因为孙继，我跟你讲，你今天真的破绽百出，所以我实在不知道。听说刚有想一想那一张画。我想完了。他说军中有两个最会赚钱的人，就是孙继正跟黄国伦。真的假的？孙继正，
买游泳裤的事情麻烦讲一下。我们两个被抽中去，我们是陆军的嘛哈，对，然后我们被抽中去受这个海训，那游泳训练，对，游泳训练，对。那我们军队到那个地方去的时候啊，那一展开来，别人的军队啊穿的游泳裤全部颜色全部都一样，只有我们这个营队穿的那个裤子啊，红橙黄绿蓝靛紫，颜色都不一样，对。然后那个时候我跟他是这个营长身边的红人嘛，那我们就跟营长讲说，报营长，这样纪律看起来实在太差了，这样可不可以跟这个每一个弟兄收下钱，我们两个人晚上赶快去买游泳裤。那钱收完之后，我们俩就到外面去，然后找了一间最便宜的那个游泳裤的店，是吧？然后我们就买了这个非常便宜，然后剩下钱，然后晚上我们就大吃大喝一顿，然后喝得醉醺醺，然后回营队，花掉你们同袍的钱，太令人发指了。真的吗？国防部长啊，这个为什么？这听起来根本就跟忘记交水电费是两个人的做法啊。可见你是有精打细算的人啊。对，没有，其实不是，我是交到坏朋友，因为那是孙继正啊，孙继正带着。其实孙继正其实蛮有商业头脑，他就跟我讲说，国荣，我们把这些，我说剩下的钱怎么办？我说要不要退还给弟兄？对，他说，他们怎么会知道？哇！反我命，我今天投你命。先走一个哇 ！IWC 的表还我。我皮带都换了。我要表达想摔烂。欠孙继正多少钱吗？应该三十几万啦。怎么借到这么多钱呢？那不少。那孙继正看起来去像有钱人啊，借你借到什么？三十几我还了嘛？欠十年，我还了，我欠了十年呐。对，是那个乃馨有一天打电话给我说，继正，哎，我现在押了国人到银行，你赶快给我你的账号，不然过了这个时候，他钱就不会还你了。所以是谁让寇乃馨知道这件事？就有一次在吃饭嘛，有一次吃饭的时候，我忘了继正为什么提起来，他的意思就开个玩笑，就说：“哎，你还欠我30万，你不记得了哈？”对，我一听大惊失色，我想说这次糗大了，因为我好怕欠人家钱的人。那我觉得黄国人欠钱，那能听吗？是。然后我说：“老师，你记得吗？”其实我经过十年，我这十年都没有力。没有无力还他钱，因为那时候真的很穷。可是我开始康熙有一些，然后收入，我就会开始存一些钱，存到差不多三十几万，继正就出现了，就把我要。你说你，等一下案就在调查你的事，就把我要。你说你有记得这笔债？我有记得这笔债，但是我在，可是我十年来都没有这个能力。他有不出现把歌手气跑？如果小孩子让我做，当年让我做的话，他绝对可以唱现场，不会走音。我现在已经不会了。他很会引导的。哎，那你是在讽刺王志平吗？因为我当时是给他做的。我觉得这边写宿敌很怪，不是宿敌，不是我觉得他怎么够格当我的敌人？男人，我知道，男人何苦为难男人？我知道，他的宿敌是兴隆啊。做大调查的时候，口才太，有问十位演艺圈的夫人们说。你先生觉得娶到演艺圈的谁，是上辈子修来的福气，然后当时大家都受访了，然后也选出他们心目中觉得修到福气才娶得到的女明星。然后黄国伦在那一集拒绝接受我们访问，哎，是哦，这应该是不愿意说出他心中真正的心。他们说康熙要做一个调查访问，我说我没有时间。他们要你投票啊！我真的不知道是你哎，我不真的不知道说他们要来访问要。我就差你这一票，那我就前三名了。他就差你那一票啊！前三啊！第三跟第四有什么差别吗？当然有差别啊，就是差别在你愿不愿意挺我啊。而且重点是你已经要娶她了，可是她如果不是你修来的福气，那真的很伤人吧。真的是老天给我一个机会，我现在可以在电视里面讲。我现在没有让你讲，而且寇乃馨在康熙来了还讲了另外一件事情，他说黄国伦有一次问他要不要考虑胸部做整形。这个我也很差。哇，你假要当哦。我们有诬赖你吧？我们有没有诬赖你？因为是夫人自己讲的哦。我没想到你是会在乎那个的人呢。你不是想到他心灵吗？你不是想心灵吗？信神的人呢？怎么的？对啊，还这么肉欲。Take it easy。
不是，因为乃馨已经做艺人女明星十几年了嘛。那有一次我在看电视，因为在讲胸部整形啊，我就问她说：“乃馨，你曾经有动过一丝丝念头要去做隆乳或是隆胸吗？”她是你太太，这样讲就表示没有没有。其实我那时候只是跟她讨论事情，我在想说很多女明星都做过嘛，或是疑似谣传，国内外都是。我说你有没有动过这个念头？她说她没有了。我说那很好 ，just the way you are。她没有。乃馨跟我们讲，他没有看到这个。Just do it 吧。哎，你不要挑拨我，我真的不是这样的。黄国伦和乃馨吵翻天，强调身份很重要。说你们很爱吵架。